欢迎来到月雷的妙想故事。这次要说的是月离的故事第二话。月离，过来。姨妈的声音带着一丝不确定。月离小心翼翼地从客厅角落的椅子上滑下来，低着头，双手紧紧抓着她那件裙摆。她知道自己此刻的命运就悬在空中，像一片即将坠落的叶子。姨丈坐在扶手椅上，手里拿着报纸，但眼神却透过镜片落在他身上。房间里的空气似乎凝结了，每一秒都变得漫长。月离感觉心脏砰砰直跳，庞福要从胸腔里跳出来。他知道他们正在讨论他的去留。自从他父母去世后，他就像个无根的浮萍，寄养于各个亲戚家中。而现在他来到了姨妈与姨丈的庄园，这里的一切都比他想象中还要气派，精致的家具，光亮的木地板，还有窗外郁郁葱葱的花园，这一切都让他感到格格不入。月离，我们讨论过了。姨妈终于开口了，她的声音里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叹息。我们决定让你留下来。月离猛地抬起头，眼睛瞪得大大的，不敢相信自己听到的。一股巨大的喜悦冲击着他，伴随着的是一丝隐约的恐惧。可是，姨丈放下报纸，严肃地看着他。有个前提，你必须努力成为一个好孩子，乖巧、懂事，而且要学会自立。我们希望你能在这里好好成长。月离的眼眶瞬间湿润了，他用力点了点头，声音因为激动而有些哽咽。我会的，我一定会的。他发誓他会用尽全力成为他们口中的好孩子。隔天下午，当月离正在院子里帮姨妈修剪玫瑰时，一辆自行车停在了庄园门口。一位女士从车上下来，她一头如瀑布般的卷发在阳光下熠熠生辉，她的脸上挂着亲切的笑容，眼角虽然有些细纹，却丝毫无损她的优雅。月离呆呆地看着贝卡夫人，她从未见过如此贝卡女士，她身上散发出的高贵气质就像一幅精致的油画，令人目不转睛。陶乐斯，贝卡夫人的声音甜美而充满活力，她上前拥抱了姨妈。亲爱的，好久不见，听说你家里多了个小可爱。姨妈笑着将月离拉到身边，介绍说，这就是月离，月离，这是贝卡夫人，我的好朋友。月离僵硬地行了一个礼，脸颊有些发烫。贝卡夫人，您好。贝卡夫人仔细地打量着月离，然后温柔地笑了。哦，真是个可爱的小姑娘，眼睛像小鹿一样清澈。几天后，姨妈告诉月离，她将被送到附近的学校上学。月离的心情百感交集，一方面她渴望学习，另一方面又担心在新的环境中交不到朋友。她是一个有些内向的孩子，不擅长主动与人交流。别担心，孩子。姨妈温柔地安慰她。学校的孩子都很友善，你会找到朋友的。然而，第一天的学校生活还是让月离感到有些手足无措。他独自在教室的角落，看着其他孩子三五成群的玩耍，聊着天。午餐时间，月离独自坐在餐桌前，低头吃着三明治。这时，一个女孩端着餐盘，在他对面坐了下来。女孩有着一头长发，眼睛里闪烁着好奇的光芒。你是新来的吗？月离点了点头，有些害羞地回答。是的，我叫月离。我叫丽莎。女孩咧嘴一笑。你看起来有点不开心。月离抬起头，看着丽莎真诚的眼睛，一股暖流涌上心头。她小声说，我只是有点担心交不到朋友。丽莎的眼睛亮了起来。别傻了，你会交到朋友的。你看，你现在就和我说话了。她往前倾了倾身子，语气充满了自信。我相信我们会成为最好的朋友，你觉得呢？月离的脸上浮现出一丝笑容，这是她来到这里后第一次发自内心的笑容。真的吗？当然是真的。丽莎拍了拍她的手。我们发誓要成为永远的好友。月离的心中充满了感激与喜悦。
我发誓。月离坚定地说。从那天起，月离和丽莎形影不离，他们一起上课，一起玩耍，分享着彼此的想法。丽莎的活泼开朗感染了月离，让他逐渐变得自信起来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月离渐渐融入了姨妈和姨丈的生活。他每天帮姨妈打理花园，学习缝纫和烹饪。姨丈也会在他放学回家时询问他在学校里的情况。他们的眼神中不再只有最初的严肃，而是多了一份温和与关爱。有一天，姨丈从城里回来，手里提着一个精美的纸袋。他走到月离面前，脸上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微笑。月离，我今天路过那家你一直很喜欢的糖果店。姨丈把纸袋递给他。我想你会喜欢这个。月离好奇地接过纸袋，打开一看，里面竟然是他最爱的黑巧克力。他的眼睛瞬间亮了起来，惊讶地抬头看着姨丈。他记得自己只是不经意地提过一次，没想到姨丈竟然记住了。谢谢姨丈。月离的声音里充满了真诚的感激，他从未觉得巧克力可以如此美味。姨丈只是轻轻地点了点头，然后转身回书房了。月离知道，这份巧克力不仅仅是一份甜点，更是姨丈对他的一种认可和接纳。他感觉自己真正的成为了这个庄园的一份子，不再是那个担心被送走的寄养者。月离小心翼翼地拿了一块巧克力，用精致的糖果纸包好，然后快速跑到丽莎家。当丽莎打开门时，月离笑着递上巧克力。丽莎，你看。月离的声音里充满了藏不住的喜悦。这是姨丈买给我的巧克力，这一个送你。丽莎惊讶地接过巧克力，然后紧紧地抱住了月离。月离，你对我真好。月离笑着回报他。我们是最好的朋友啊，好的东西当然要一起分享。阳光洒在两个女孩的身上，她们的笑声在空气中回荡。她找到了归属，也找到了真心相待的朋友。在姨妈和姨丈的关爱下，在丽莎的陪伴下，月离心中的不安与惶恐渐渐消散，取而代之的是一份前所未有的安稳与幸福。如果喜欢月离的故事，期待下一集，欢迎订阅，谢谢收看。